我曾经梦到自己和所有认识的人走失了，甚至都忘了自己是谁，只能不停地奔跑，跑着穿过一片竹海，竹影摇晃，处处潜伏着未知的危险。这一路上陪伴我的只有一只狮子。一开始我很害怕它，怕它猛兽一样我无法了解的那一部分，可这一路上我们一起受伤，一起迷路，一起互相鼓励地走下去。开始接近终点的时候，它却消失了。我想找到那头狮子，让他知道，原来我那么勇敢，可以有选择，可以朝着辽阔的丛林奔跑，也可以没有恐惧地拥抱他。好不容易寻找到，我便不会放开手。渐渐地发现，原来我的内心也是一头猛兽。我们不是谁在保护谁，而是并肩站在一起。喧嚣也好，落寞也好，一同面对这个庞大臃肿的世界，也能勇敢地说，我始终是我，那个无论多完美风景都无可替代，又脆弱又丑陋又患得患失的我。